迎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下午好。大家好，我是心雨，我是小文，我是 Kelvin， 我们是你们今天的司仪。耶、yeah, ！哇，我感觉真的已经很久没有在现场看到这么多朋友聚集在一起了。我们看到二楼也几乎坐满了，真的好开心哦。是啊，看到你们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兴奋，也非常的开心哦。那我记得呢，以前哦，我就非常喜欢和朋友呢一起来看像这样子的现场演出，然后看完演出了之后呢，我就会邀朋友啊和我一起去吃宵夜，吃 supper。 哈，吃宵夜，我们的节目都还没有开始，有点太早了吧。他们家那么我知道心仪在说的是什么。那么今天呢，哇，真的很久没有这么热闹了嘞。那么今天呢，就让我们这么热闹、哦、我们该不该来做一个 Galang Wave 啊？我告诉你、啊、Galang Wave 也太普通了吗、嗯、我们是加加爱，是不是要来做一点不一样的，好不好？今天呢，我们来猜一猜我们台下的观众朋友们呢是什么年龄层的，好不好？哇，我要好好的来看一下、哦、我猜有16、17还有18岁的啊，他们都是未成年的啊？不是啦，我是说，因为在基督里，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年轻的，所以呢，就把60多岁，我们就称为是16岁；那70多岁的呢，就称为17岁。所以18岁指的就是80岁。对了，那我们现场哦，有没有16岁的朋友，也就是我们60岁的朋友啊？有的话挥挥手好不好？哦、我看到你的手了，哎，我也看到你的手了。在后台，哎，楼上也有 ，Hello Hello， 非常开心哦，看到你们。那么有没有17岁的朋友们来挥挥手？你好，那边后面有好多，哇，很开心。那有没有18岁、80岁的朋友？哦，前面前排的，你好，欢迎，楼上的也有吧？真的，他们的笑容也很美哦。那我们来猜一下，今天现场最年轻的是多少岁？我猜应该是19岁，也就是我们90岁的朋友。有没有90岁的朋友在这里啊？可以不可以挥一挥手？有吗？有吗？有吗？哦、是不是后面最真的有嘞？真的看到你的手了，好有活力呀、啊！哎，那么既然有90岁的，你说会不会有100岁的朋友？有没有？有没有？100岁的朋友有没有？有没有？我们在找，我们在找。我要看到你的手。哎呀，有100岁吗？不用紧，不用紧。我们在这里呢，全部都是年轻的，对不对？是。那么我们年轻人，我们一起来挥挥手好吗？我们一起举手挥挥手。加加爱中秋庆祝会现在正式开始。哇，我感受到了非常热闹的气氛哦。真的，而且既然今天我们是因为中秋节而聚在一起嘛，那想请问一下台下的朋友，你们最喜欢的中秋庆祝活动是什么？喊出来，喊出来。哎，有人说吃月饼。哎，说到这个月饼哦，我最喜欢吃那个双黄月饼，还有那个榴莲月饼，还有那个欧尼的月饼。哎，哇，你说到我都快流口水了，大家也是不是快要流口水了？是不是？擦一下，擦一下。那我和我女儿呢，最喜欢的中秋活动啊，就是提灯笼。哦，对，心雨说到提灯笼哦，让我想到有一个不可少的中秋庆祝环节，就是猜灯谜。那今天我准备了一个灯谜，想要来考考大家。哎，就放马过来吧。好，大侠，请听好。好。谜面是星星在宇宙里。谜底和我们今天的中秋庆祝会有关。哎呀，这个太简单了，连我都知道答案哦。那个答案哦，等一下，等一下，给我们现场的朋友一个机会好不好？有人知道答案了吗？知道的话就喊出来好不好？楼上的也可以喊下来，好不好？有吗？来喊出来答案。星星在宇宙里。我好像听到了，那里，那里，再喊大声一点。
哇，好像听到有人叫我的名字耶，心雨。不是，他们是在说谜底，就是这个地方，心雨。啊，是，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呢，也就是心雨表演艺术中心。嗯、是的，心雨答对了，而且刚刚喊出答案的那位朋友，我觉得他那个中气很足，很有活力耶，叫得很大声，真的，你们又聪明又有力量，给自己一个掌声，好不好？太棒了。那么我们不同年龄的朋友呢，我们也介绍了，那么灯谜呢，我们也猜了，诶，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有什么特别的节目呢？哇，今天特别的节目呢可说是多着了，但是今天呢能够通过家家爱看到你们每一位来到现场，风度翩翩，美丽动人的，我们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开心。是的，而且看到大家不仅是外在的那个笑容，还有从内心发出来的光，因为你们每一个人，不管今年多少岁，或者从事什么行业，每个人在生活当中都可以是超级巨星，发光发热 Superstar。 那么事不宜迟，我们一起来欣赏我一见你就笑还有 Superstar。 掌声。
手中转动，请看见我，让我有梦可以做。我为你发了疯，你必须奖励我。是电，你是光，你是唯一的神话，我只爱你。You are my superstar。你现在我崇拜，没有更好的办法。我只爱你。You are my superstar。你是耶稣的眼中，你们每一位都是 superstar 超级巨星。是的。你们知道吗？刚才呢，在后台哦，我突然想起一个灯谜嘞。那么认识我的人呢，那知呀，我灯郎吼是半糖醉的啦，喝了也喝不解渴的那种吼。可是呢，我很想试一试。好啊，难得，请说吧。好，谜面是好听的歌曲还不少。来猜是哪一个地铁站的名字呢？好听的歌曲还不少，猜个地铁站，是哪一个 MRT 啊？大家猜得到吗？猜得到就喊下来好不好？单嘎机啊，不是。我好像听到对的答案了。听到了，听到了，是多美歌 Dhoby Ghaut Station。好喜欢这里的观众哦，你们大家真的是一级棒哎！真的真的 ，Kelvin 也不会派啦，可以想到这个歌灯谜哈，大家也给他一个掌声吧。哇，但是更棒的就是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了，我觉得今天你们真的太有智慧，什么都难不倒你们。所以不然这样，我们再来形容一下下面这两首歌，请大家猜一下歌名是什么，好不好？好，其中一首歌呢，我本身很喜欢。那么有时候呢，我在海边散步哦，跟我的女朋友这样手拉手这样，哇吼嘿，这样摇啊摇，然后突然呢就下起雨了，我就撑起一把小雨伞，哇，你说浪不浪漫啊？非常非常的浪漫，不仅浪漫啊，还很麻抽啊，麻抽。那我也想到哦，有另外一首歌呢，也特别的浪漫。比如说呢，我们吃包子的时候啊，大家喜欢吃什么包啊？叉烧包。叉烧包，全部人都说叉烧包哎。好，那比如说我们吃叉烧包的时候，对不对？虽然呢一个人可以吃完一整个包子，但是呢，如果呢有人和你公司哦，对吗？有人和你分享，有人和你 share。几郎几半，是不是觉得呢包子就更加美味了呢？我完全同意，但是我们好像三句不离吃，是不是？不过没关系，你们猜到答案了吗？我猜到了啦，所以让我们一起掌声有请下一组表演，就是一只小雨伞和叉烧包。错了错了，错了接下来两首歌是一支小雨伞，一只小雨伞，还有一人一半，一人一半。来，我们一起掌声。
这样
家一起唱。感情袂散，一人一丝骨。再大声一点。感情真会久。哇，朗朗上口的一首好歌哎！是的，也要谢谢我们的观众和我们一起唱哦，好开心哦，对不对？那今天呢，除了非常动听的歌曲以外哦，我们也有一位姐妹想要和大家来分享一下她的人生故事。那这位姐妹她是从马来西亚来到新加坡，一个人在异国他乡，想要一心想要寻找到一个家和拥有一份爱。我想这一点可能很多从来到异国他乡的朋友都会产生共鸣。是的，但是这位姐妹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却遇到了非常大的挫折。不过最终她的生命得到了翻转。那么呢，我本身认识这位姐妹，那么现在的她呢，真的很不一样嘞。她充满了这个喜乐，而且呢是内心发出来的那种满足，你懂吗？发出来的那种满足。发出来的满足。哇、wow, 那到底是什么带给这位姐妹那样的自由和释放呢？让我们一起来看下面这个视频。在这个繁忙的都市里，每一个人都在为自己的梦想努力奋斗着，往往也会有人为了追求梦想而伤痕累累，迷失了自己。可是为了生活，他们会戴上面具，以微笑来掩饰自己心中的失望和痛苦。他们近在咫尺，也许不经意间跟你擦肩而过。小时候的我非常自卑内伤，觉得没人爱我。我母亲是个很强硬的人，所以他对我的要求特别高，在家里亲戚处处刁难我，让我没办法好好读书休息。就因为这样，我从小就渴望有一个完整的家。19岁那年，我有机会去新加坡工作，一心想离家的我带着我仅有的40块马币，希望能够成就梦想。工作虽然辛苦，可是有个很照顾我的好朋友 Esther， 她时常会陪我吃饭，听我诉苦。房东的儿子不断地追求，交往6年后我们注册结婚了。我努力去守护这辛苦得来的家、丈夫，还有自己的工作。这只是另一场噩梦的开始。你又喝醉回来了，为什么每次都喝到这么醉回来？啊，你很烦啊！你以为我想烦你啊？你每次喝醉回来，吐到满地都是。我工作回来还要清理，你知道很累的吗？啊，现在很辛苦是不是？啊，现在很辛苦是不是？这间屋子很大咩？啊，又是什么大洋房？啊，如果你不开心的话，就离婚啦！啊，辛苦辛苦，你问你辛苦，我不辛苦啦！谁来？谁跑去搬砖包？快出来！你又去哪里？啊！不要跟我找你房间，完全没有事哦。我跟你讲，你不要一直在里面，给我出来！
喂喂喂喂 ，Esther 是吗？我老公又发酒疯了。好好，不要着急，你现在在哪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我很怕，我真的很怕一把门撞坏。等我，你不要怕，我马上过来找你。出来！你不要每次躲在里面哦。我一次又一次的受到伤害。他除了发酒疯，他还搞外遇。我求他不要离开我，甚至找到那个女人，叫她把老公还给我。我想不通，我们夫妻之间的承诺，他怎么翻脸跟陌生人一样，狠心背叛我。要不要跟我一起去教会？出来透透气吧。我陷入了忧郁症。阿威，阿威，阿威啊，妈煮一些你爱吃的，吃一点呢哈。阿威，我把食物放这里，等下你起来。多少都吃一点啊、嗯！阿威，你在做什么？没事，不要这样，给我。父母接我回到了马来西亚，他们用尽各种方法都不能帮到我。微微，主耶稣爱你，他要医治你，你只要呼求他的名，他一定来帮助你。喂？我找微微。哎，你打来干什么？他都被你逼疯了。找他做什么？你们把他带回家也没有跟我说一声。你跟他说，如果他真的很想死的话，先离婚才死。你说什么？这样的话你也说出口啊？你还是人吗？你要哦，你去疗养院找他说，我们要把他送去那里，离你远远的。阿威啊，你听到吗？他叫你哦，先跟他离婚了，然后才去死哎。他都不管你的死活。不要再说了，不要再说了，阿威已经很难过了，再说了。我对父母
感到很愧疚，不想再脱离他们。我和丈夫最后以离婚收场，我也不知道该怎么继续走下去了。我跟耶稣说了这句话：如果你真的是一位爱我的神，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救我这个可怜没人爱的人。微微，你下来。我第一次去教会，从那天开始，我每个星期天都去教会崇拜。牧师的讲道让我整个人安静下来，我的心很平安，主耶稣让我从罪恶感里得了释放。我也参加了关怀小组，弟兄姐妹的活力感染了我，渐渐的，我开始与主建立关系。他的话语是我的镇定剂，我晚上可以睡得安稳，睡眠时间一天比一天长。过去的我靠男女之间的爱而活，可是主耶稣对我说，他就是爱，我不再去理会别人怎么看我，因为我知道在主的眼里我是珍贵完整公义的人。他的爱改变了我的一切，让我能够再一次的勇敢地面对世界。漫漫地，那乌云悄悄。
Very good. Awesome. 欢迎你们来到我们新造教会的家家爱，感谢主耶稣。我是新造教会的华文施工的马可牧师。当我们谈到爱的时候，爱能够改变一切。神的爱是最重要的爱，能够改变我们的一生。当我来跟你们分享我的家，这是我的家庭，这是我爸爸跟我的妈妈，还有我的弟兄姐妹。我爸爸就是一世人，为了爱我们，照顾我们大家，整家人。当我小的时候，我爸爸就带我们出门。当他在年轻的时候，他比较繁忙，因为他是架楼里的，所以他做了木材的，所以很多时候都是很忙的。可是到最终，他慢慢的生意兴隆，本身也是成了有成就。那时候他就抽出时间来带我们小时候都去看电影啦。那时候当我们在小学的时候，他也是用车带我们去小学啊。有时我弟弟不想读的时候，他也帮他去逃学。因为那时候我爸爸的爱真的有时是溺爱，不过他就是爱我们。他因为以前说老实话，因为老师都是很好的，可是我们以前遇到的不是很好的老师啦，也是造成这些问题。可是感谢主，现在的老师都越来越棒了，感谢主。那么那时候同样的，我的爸爸就带我们去那时候小时候的很多去戏院。哇，我们最喜欢看的就是戏院。那时候你们知道吗，新加坡有那个在 Commonwealth 那边有那个金城戏院，对不对啊？还有什么戏院，京都戏院，都很多金的。还有 Balestier 的那个宝石戏院，还有在 Great World City 那边的叫什么青天戏院。我很喜欢跟我爸爸跟我妈妈一起去看电影。为什么呢？当他们看到那时候林凤娇啦、秦香林啦，还有那些戏剧的时候，因为我妈妈不懂字嘛，她没有受过教育，所以我爸爸就在旁就慢慢的跟她解释。所以我们小孩子在旁，哇，爸爸真的很爱我妈妈。哎，他为了给他能够了解整个剧情，那么跟他解释，哇，他喜欢他，你看这个坏人来，你看他要欺骗他，作为一个 commentary 在那个在那个戏院里面的。有时候我爸爸讲的太大声，后面就嘘。可是我爸爸就是因为爱着我的妈妈，他就一直要给他了解。为什么呢？因为我妈妈的身世不是容易的。阿们，等一下我再解释。当我爸爸带着我们的时候呢，他也同样的带我们。现在新加坡啊，我很多很大的购物中心，对不对啊？我们有 Takashimaya， 还有 Vivo City， 还有 Jurong Point， 对不对啊？以前我们没有这些，我们没有这些大型的购物中心。我们有很多世界，我们有什么大世界？我们有繁华世界，我们还有什么世界？快乐世界，还有什么世界？新世界 ，Amen。你要明白，这些世界到现在不见掉，对不对呀？因为神的话语也说，这个世界全部都会过去的，唯有神的话语才是永恒的。可是在这个世界里面呢，我爸爸带我们去吃啊，为什么去游玩呢、啊、去吃的时候吃嘎酱布袋啦，那些小花生啊，还有那些什么冰淇淋啦、啊、用饼两个饼夹住的冰淇淋啦、啊、哇，我们做小孩子的时候啊真的是很开心。还有那些地缸地缸的，你懂吗？哇，地缸打开，哇，连中了什么玩具啊，哇，很开心啊。那时候就是我们小时候所成长的地方。当我在十七八岁的时候，我去学驾车嘛，在学驾车的时候，你懂以前的学驾车都是 manual， 就是打牙的，对不对啊？那么这是Datsun 120Y 嘛，这种小小辆的日本车来的。哇，可是那时候啊，哇，我们遇到那个教师哦，那个教我们驾车的，一旦我们打错牙或者驾太慢了，他会呲呲呲呲。我们在学嘛，对，还这样呲呲呲，很辛苦在里面嘛，压力很大的嘞。
那我爸爸知道吗？哇，你 know, 我们这些啊，真的不容易，所以他知道我们要去考车的时候啊，哇，压力极大，对不对啊？哇，那我爸爸说不用怕，不用怕，来，我教你。哇，我们有私家车教，所以我家中我爸爸那时候就驾马赛蒂呢，说我他用马赛蒂的，同样是打牙的，哇，他就叫我在我们的家的门口，我就驾来驾去喽，慢慢驾。那你懂我驾了不小心在学车嘛？我整个车的轮胎啊掉进龙沟里面，整个车然后拔叉铃的啊，这样转过一边这样了。哇，你懂我爸爸、啊、连这一声都没有，还跟我说不要紧不要紧，我们学车都是这样的，每个人都会有这种犯错的吧？不过不一个 ，it's okay， 就是不要紧。来来来，我爸爸拿就赶快下车，因为他就是做木材的嘛，所以就拿一个很大的木板哦。就插在那个龙骨那边哦，哇，就这样把整个车轮的这样压上来，整个车就什么就可以拿出来了，没有一句骂我的话语。我的那时候感受到我爸爸对我真的是的爱是永远不能够忘记的。当我就在成长的当中的时候，我的爸爸渐渐的，我才发觉到爸爸已经年老迈了。在脑麦的当中的时候，他60多岁的时候他就患病了，患病那时候就进进出出在医院当中，真的是不容易。那时候我也是在想，我爸爸那么诚心，他又那么孝顺他自己的父母，他也是能够爱家庭的，也是行了很多善事，可是到最终我看到我爸爸在医院里面的挣扎，接着人生的生老病死，在那个期间的时候，我也不能够理解人生为什么要有结束，人生为什么会有这些事情发生。我记得有一次当我爸爸在这个医院的时候，在乌节路的一个私人医院，是高级的，我爸爸那时候住进的是那个贵宾室的病房，那个病房是超大的，因为他的病床在这边，我们这边还有沙发还有东西，所以很大间的。为什么呢？当我们住在那边的时候，我们住了一个月，我跟我爸爸就同住在那个医院里面，看着他陪着他，知道他不容易。我们小时候爸爸陪我们，当他需要我的时候，我也是同样跟我的未婚妻在那边也陪着他，我妈妈也一起。所以那时候当我看见那个情景的时候，心肯定是很心痛的。可是那时候我看到我爸爸在晚上的时候突然间醒过来，一直呼喊叫我阿奶阿奶，我的名字小名叫阿奶，叫阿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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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看见黑猫在病房里面，其实没有的，可是他就是看到这些所谓的肮脏的东西，看到黑猫。连我的未婚妻那时候就赶快来给他老人家能够安心，来来来，我们赶走，来往这边跳，这边来赶走那个黑猫，为了给他做。他说：“我说我爸爸，对，我忘记跟你讲，那时候我从小到大从来没有叫过我爸爸，他的名字是爸爸。为什么呢？因为从小的时候我们被灌输不可以叫他称呼我的爸爸为爸爸。我爸爸在家中，他的家中排行第二。”有个大儿子，他是第二的，所以我叫他是二叔，李静，就是我就很奇怪，虽然我有爸爸，可是我不可以当着别人说爸爸爸爸，所以爸爸这个名词对我来讲是很陌生的。当我来到教会，我才叫天父之天，天父阿爸，而是在圣灵里面。可是在我这个成长的当中，我从来只是能够称呼他李静。在那时候当他看到病房里面看到这些所谓 的事情的发生，他还看到说，他听到半夜的时候看到他朋友来叫他，我说朋友房间里面有人啊，他朋友他讲他们的名字我们都很熟悉感，为什么呢？那些名字就是他友好的朋友，同岁数的已经过世了，他说来叫他回家。哇，我说我也怕，我也不懂怎样去帮助他，所以我妈妈那时候也是听到，我妈妈也是不懂怎样去解释，所以我妈妈本身也是这个恐惧感也是默默在她的心中。在这个当中呢，有时她也是听到什么铁链拉着的声音，所以当一个人在垂死的当中的时候听到这些，我们认为
是医院，可是来到家中也是同样的，有这些所谓的幻觉，而我们是无法去帮助他的。我就在这个当中的时候，九二九三，我爸爸过世的时候，在那个当中我无法去帮助他，所以我爸爸过世的时候是带来我心中，你懂吗，我最大块的就是说我所依靠的离开了我的身边。我本身也同样的不懂，很多问号在我的心目中，人生为何会这样。直到我来到教会，当我来到教会的时候，在96年的时候，我才听到神的话语的出现。神的话语的出现给我们看到，在第一个最给我能够明白的，就是说我来到这个世界，我生来到这个世界唯一的目的就是认识这位上帝。因为神的话语说，认识独一的真神，认识他所差遣来的，这就是永生。我也看到约翰福音第三章第十六节的说，神爱世人，神说他爱世人，他爱，对，我们很多时候是认为哦，他爱好的人，没有，他没有说，他说爱全部的人。今天无论你是人来讲，神就爱你了。如果你跟我老看身份证说你不神，我就没话讲。可是今天神的话语就是彰显了对世人说，神爱你，神不单是爱你，是深深的爱你。他爱世人，他怎样的爱法呢？他甚至将他自己的独生儿子赐给我们，叫一切信他的，不是一切有好行为的，不是一切你行了很多善事的，不是，一切信他，信这位救主，阿们，不止灭亡，反得永生。所以神给我们看到，其实 不是像我们有时所想的，人死如灯灭，人死了就一了百了，没有，是有永生的。所以耶稣才来到这个世上，将整个属灵的话语来跟我们说，神不要我们灭亡，反得要永生，不只要不知患病，要我们反得医治，不只有缺乏，反得要有一切的供应，不只在咒诅当中，反得要蒙福。当我听到这个福音的时候，就是这个好消息给我了解到，其实有一位上帝，我们活的其实不用那么辛苦的，我们活着其实能够有这位上帝的爱，因为是他爱我们，那么他要拯救我们。在使徒行传第四章第十二节说，除了他以外，就是除的主耶稣以外，别无拯救，世上没有，因为神的话语说，因为在天下天底下天下人间当中，没有赐下别的名了，我们可以依靠着得救。所以神的话也让我们明白，神要拯救我们，神知道我们每个人的家中，家家有本难念的经，每个家庭都有不同的问题，可是每个家庭有不同的挑战，每个家庭都有问题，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因为缺少一本圣经。如果我们能够明白神的话语，神在对我们说，因为他的每一句话语就好像个锤头这样，在敲醒敲醒，打碎一切的谎言，让我们能够醒过来，能够看得到。那么最重要的就是人生对死亡这个所谓的问号，到底为什么人会死？到最终我们都明白，圣经说是因为人每个人都有罪，每个人当你说谎话的时候都是一个罪，当我们生气一个人的时候，就跟杀人是一样的，当你贪恋一个东西，就好像同样的你已经偷了。所以这是主耶稣亲自的跟我们说的，所以没有一个人是完美，虽然我们每个人都想行善而换取救恩，而我们的善不能够换取任何，唯有神要赐下他的儿子
让我们可以得救。如果有别的道路，我们神不用差遣的，就是别无拯救，除他以外别无拯救。很多时候神的话语在提醒我们大家，他在希伯来书第二章第十四节说，儿女既同有血肉之体，他说每个世上的人都有血有身体，对不对啊？他就是主耶稣，他也照样，神明白他是灵来的，人永远不能够理解他，他就化身成来到这个世上，他照样亲自，他没有差遣天使，他没有差遣任何的自大的天使，而是他自己本身亲自的，照样亲自的成了什么血肉之体。所以永生神化身成来到这个世上，成为完全的人，来展现他来到世界，展现神对人的爱。他周流四方，他行医赶鬼，他一切都是行医治，都是在祝福人。当人没有鱼没有收入，他就供应，他就祝福。这当你看到主耶稣，就看到真正的神。那么他本身说，他为什么要成了血肉之体呢？因为特要借着死而败坏那掌死权的，就是魔鬼。对，有神就有鬼。当你问天下为什么这么多的天灾人祸，为什么有这些这个气候的转变，这个疫情这两年的在摧残着全世界的这个疫情，从哪里来？神跟我们说，魔鬼来就是偷窃、杀害、毁坏，而主耶稣来了，他来了就是给我们生命更丰盛的生命。因为我们华人知道，人最重要就是这个命。就好像你去菜市场、去超市都好，你听到那些阿姨坐在旁边说：“哎呀，人啊，最重要是有好命啊。”就好像跟明星可以很好有名气都好，可是如果没有好命呢，嫁给谁呢？哇，他最终呢就是有不好的命，有不好的下场。所以我们知道命很重要，所以耶稣他来对世界的人说，我来就是把自己的生命，神的生命，圣洁的生命，公义的生命来赐给我们大家。这就是我们的神来的。那么他借着死而败坏那掌死权的神，你再问一下，神需要死吗？当有人跟你传给你说，2000年前有一天神死了，就是在十字架上的那位，他为什么需要死？他没有罪，他不做罪，他不行罪，为何他反而要死？因为他为了全人类的罪，他来到世上就成为我们的代罪羔羊，吸收了我们一切的罪，吸收了我们的生老病死，一切的咒诅。神那天死了，他借着死败坏 掌死权的魔鬼，胜过一切。目的为了什么？第十五节，为了释放那一些一生因怕死而为奴仆的人。就好像当今，当你听到你同岁数的朋友或者亲戚朋友，两个礼拜前才见到，突然间他不见了，或者几个月前才见到而已，或者他患了这个病突然间的，或者突然间倒闭，这些会给人一个恐惧感，下一个会不会是我？为什么会这样发生？可是主耶稣让你明白，他来就是要释放我们，因为他已经胜过死亡了。今天你要明白主的心，所以我就把这个福音就传给我的妈妈，因为我虽然不能够，因为我还没有认识主，来传给我爸爸，所以我借当我遇到了耶稣，我就传给我妈妈，我传给我妈妈，我说妈妈，你看第十四节，
他说儿女，你看到吗妈咪，我叫妈妈叫咪咪啊，你懂吗？因为我们在一个每个家很有些家庭，华族的家庭有重男轻女，有时你看到那些长女啦，那时候日本时代那时候困苦的时候啦，有些大姐在家中的大姐，为了因为贫困的问题，为了弟弟妹妹能够有钱去上学校受教育，都愿意牺牲来给他们，他能够一切负担家庭的重担，就是为了他的弟弟妹妹能够上学，他能够扛起一个很大的重担。所以有些时候当我们看到家庭是重男轻女的时候，唯有男的做的就看到女儿可以付出一切，人都父母都会忘记的。神要你明白，这是因为你我们的父母原先的父母也是同样的，他们是被灌输到的，不是讲是谁的错，没有对错的，这就是家家有本难念的经。所以神透析，他知道儿女，所以主耶稣他能够透析到一个垂死的人，一个死的最大的痛苦，更何况家庭中一切的痛苦。如果连死的痛苦他能够理解，因为他经历过死，同样的人生的一切，他还是从一个贫困的家庭出生的主耶稣，他也能够了解没有钱，对，钱不是万能，可是没有钱万万都不难。所以主耶稣他来到世上，他知道那些缺乏的人，他就供应他们，他就五饼二鱼，他也能够把它变得更多。他知道彼得钓了整晚的鱼，鱼对一个渔夫是这个收入来的，当你没有收入的时候，耶稣能够明白彼得的着急，他能够明白你的心情，他能够理解你为了家庭的负担。所以他会讲，他来就是要祝福你满载的余额，就是要给你一切的收入，这就是主耶稣基督。那么同样的，我就跟我妈妈说，妈妈妈妈，因为当我妈妈因为我爸爸有两个太太，我妈妈是第二个太太，所以那时候因为我妈妈的背景，她的背景以前是在牙龙那边十多巷那边的木屋，那时候的木屋是很贫困的地方，我妈妈来自一个很贫穷的家庭来的，那么我的外公是卖黄梨水的，那时候的卫生系统也不是很好的，我记得我去外公的家的时候，他还是那种马桶的粪便，所以有时候你看到那个36个门的那种运输便桶的车啊，就会来扛那个，那换一个新的桶在下面，所以我妈妈是从那种环境诞生的，出生在那边成长的。所以当来嫁来给我爸爸的时候，就给的，因为是第二个太太，人家就叫我们小婆的儿子啊，所以嫁啦，所以一直在嘲笑我们。在我们从小的时候，当我妈妈看到人家在嘲笑自己的孩子，你可以嘲笑他，你不可以嘲笑他的孩子。所以我妈妈看到我们被人欺负的时候，她的心也是很痛。有时候人家这样一直，我们小时候我们没有选择出生在哪个家庭嘛，我没有说选择要出生在这个家庭，我们就无法选择的。可是那个当下我们的环境就是被欺负的时候，我们虽然没有还手，被人家打，被人家嘲笑的时候，可是当我妈妈听见的时候，因为她看到我们被人家嘲笑，看完我们被人家欺负，她也心痛。可是她讲，她叫安呢，我的名字叫阿奶，他说阿奶你跪下来，然后他就用藤条一直打，我也不明白，我都妈咪，我都我没有犯错，哎喏，不是我要的，可是他一直打，因为他很生气。后来我来到信耶稣了，我才明白，因为耶稣他为了我们，愿意忍受的一切的羞辱。他是无罪的，他被钉在十字架上，他是无罪的，可是他受了39鞭，因为如果他没有承担这个39鞭，我们就不能够得这个医治。他一切所做的都是为了我们。当我知道我的出生来到这个世上就要认识这位上帝，让他
看他，他愿意为我而牺牲，愿意为我而受鞭伤，愿意为我而忍受一切的痛苦。我在想的时候说，如果我能够倒回到我小时候的时候，我不会问我妈妈为什么你打我，我会跟我妈妈讲，因为我从主所领受的爱，如果可以多打我几下，能够消除你心中的痛苦，我愿意。因为我知道什么是孝顺，主耶稣十二岁就孝顺他再生的父母，他从小到三十三岁到定死在十字架上，也是孝顺他的天父。如果你说一个信徒孝顺吗？我所领受主的孝顺，我能够把这个孝顺传给我妈妈，能够明白真正的孝顺，就是带领我妈妈来认识这位主。因为人生的一切的恩怨怨，你无法用话语，可是唯有爱，当你在领受爱的当中，你才能够白白得来，白白的舍去。所以当我认识到的，我就明白，无论哪一个人都好，其实都想追求爱。我知道我小时候的时候也是很熟悉这首歌，我相信有些能够记得这首歌。我得不到你的爱情，会唱的一起唱。我得不到你的爱情，像春花没有雨淋。你不给我一颗痴心，像梦里春花留下一点欢迎。我要你的爱情，我要你的痴情，你不给我温馨，何处有热情去找寻。谢谢你宽容我的歌声。可是我们就是追求这个热情，可是主耶稣给的不是热情，而是激情 passion。 他愿意为我们上的十字架，我就把这个激情给我妈妈知道，因为我妈妈需要听这个福音。我妈妈能够给她身为一个儿子给我妈妈最大的孝顺，因为我们每个人都为了这世人吃喝住行都很重要来的，就像现在通货膨胀啦，连鸡蛋起价啦，每个小贩中心所吃的东西我们都知道在涨价，我们都 在为这世人。可是你发觉到吗？我们活在这个世上的人没有很少会活到超过四万天四万日，因为一年有365天，如果你活到100岁只是36500天而已。如果你活到100岁，如果你活到四万天来讲，就是109岁耶，我算过了。所以今天你要明白，我们为了那些那么短暂的而烦恼，从来没有想到将来。因为神在预备他知道我们的人生，为什么他说不知灭亡反得永生，是永恒的生命来的。人不是一死百了，人死人如灯灭，而是每个人当你离开这个世上，你去到哪里很重要来的。那么我们人最怕的就是没得吃，因为吃什么很重要的，因为每天醒来就是想吃。哎呀，如果离开这个世上也是想吃，对不对啊？所以主耶稣就跟我们说了，他说在约翰福音里面第6章第35节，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他说有个地方能够保证你必定不饿，信我的人永远不渴。吃喝对神很重要的，他知道你一切的需要。我们每天在烦恼，他说你不用来烦恼我，当你认识我，我当你来到我这边的时候，当你信我的时候，你必定不饿，就是吃不完假肥料，哈利路亚。因为必定不饿嘛，就是假肥料，阿们，永远不渴。他知道
不单是在世上我们吃到想吃最好的，就像小胖中有米其林最好的美味，对不对？我深信当神预备给我们的超越米其林，哈利路亚。所以神要我们明白永恒的，当你到耶稣那里去，你是必定不饿的，你是永远不渴了。因为他知道我们一切的需要，连穿衣服都很重要。可是当你来到耶稣的面前的时候，他把公义之袍上好的比什么名牌货都最好，哈利路亚。因为当你有这个外袍的时候，你去到哪里，唯有义人的道路越走越光芒。所以我每天醒来就穿着这个公义的袍，因为不是我的公义而得到一切的祝福，而是因为主耶稣白白赐给我他的义，因为他代替了我的罪。当我能够知道，因为我们很多时候在这个世上，你看到哇，每天物价高涨啦，哪一个政府物足物啦，超过100万的啦，说100多万啦，我们在烦恼。可是你要烦恼，你要想一下，我们有时还在想找这个要99年而已啊，只剩下60年的年期啊，哇，我要买永久的地契，我要买3个9的地契，你明白吗？你的地契可以3个9，你没有3个9的地契啊的年期啊。你只有3万多天在这个世上而已啊。很多时候我们是为短暂的而烦恼，而没有预备想到最长远的地方。我爸爸虽然拥有了一切，他是成功，是有钱，可以住最大的病房，可是他买不到这个平安。如果我能够认识到了主的时候，我肯定传给他的。因为地产这些都很重要，可是主耶稣跟我们说，我们的政府很好，给我们最好的政府。我们以前小时候说阿摩处，阿摩处就是阿摩基的处，其实不是阿摩基的处，是阿摩处，是假红处。可是今天你要明白神他说什么，他知道吃喝穿跟住很重要。他在约翰福音第14章第一节他说，你们的心里就好像他跟着新加坡人说，跟海外的同样的听众说，你们的心里不要忧愁。因为他最重要的就是关心的就是你的心。一个身为真正爱你的，就好像父母爱你的，就是不要孩子忧愁。你的神，你的主，爱你的主跟你说，你的心不要忧愁。因为当你信神，你当信我。为什么呢？为什么要信耶稣呢？他跟你解释，在我的父阿们的家里有许多的住处，若是没有，你跟你说老师为我早就跟你说了，我的早已经告诉你了。你看到他的虔诚吗？这位主他需要这样讲吗？他没有，他蹲下来来跟人对人说，因为我们人永远不能够理解上帝，他来到我们人间对着人对说，若是没有的，我不会跟你说的。所以当你看到每一句话他说的，我去原始，当耶稣为我们受死埋葬，他复活，从死里复活了，所以我们的道路他打开了，我们可以到天堂去。因为他说我去我父的家，他手指是指着天上的，他去做什么呢？他去预备。你想想看，如果是神预备给你的家，哇，比什么假红处都好，哈利路亚，比什么物质都好，因为这个是永恒的物质来的。因为他说我去就原是为你们预备，你看他知道你们还不肯定来，他第三节他说什么，我若去，看吗？去做什么？就是为谁？为你们预备的地方。因为他知道我们住所很重要，每一个人在这个世上，当你花光了3万多天的日子的时候，你有一天，你每天可以回家，可是有一天，你会跟我爸爸一样的，今天不回家，你要到哪里去？所以主他知道，他说我去，就是为你们预备的地方，就必再来接你们到我那里去。你要知道吗？没有一个人知道天堂的 GPS 导航系统，谁能够冲上
无论美国的飞的火箭的话，它飞去太空的时候，它看到一些什么，真的是空的又空，这叫太空，你明白吗？因为连他们最好的科技都不能知道天堂的导航系统在哪里，唯有耶稣再来接你。因为谁来接你很重要的，我爸爸来找他的是那些所谓的魔鬼的影子来的，要来接我爸爸，你明白吗？可是当主说，所以对我每一句话主对我说的都进到我的心，他说我来接你，你懂吗？当我们人要离开这个世上，你去哪里？谁来接你？你今天晚上哪里有家？他来接你，接你到哪里去？我在那里，叫你们也在那里。他说我主就是天堂的宝贝，他说他在的地方，你在的地方，有主在的地方才是真正的天堂。当我跟我妈妈说的时候，我说米娅，你不要再烦恼住什么穿什么，阿们，因为一切你都有的。还有我妈妈跟我说她的脚的膝盖有痛有痛，我说米娅，来，耶稣会医治你的，来，你来，你手握住你的膝盖，因为我 他膝盖有点痛，我说你摸摸叫主耶稣。可是他说阿娘啊，我还没有信耶稣的，他会医治我吗？我说会的，因为当耶稣来到世上的时候，每个来找他都还没有信他，只是来找他找医治而已，他都医治了。所以我就跟他说的时候，他就同样的，他说他的说就是他摸他自己的膝盖，他说哇，主耶稣谢谢你医治我，谢谢医治我。他感觉什么？他感觉到他的膝盖越来越好。当我记得我第一次当我接受主的时候，我感觉到爱的时候，你懂，我妈妈以前一直抱着我了，叫我阿奶阿奶咯， you know? 可是当我长大，她从来没有抱过我们，所以抱是很陌生的。所以我三十多岁，你想想看，我去教会的时候，我充满的爱的时候，我回到我去探看了探望他的时候，我说米娅，我来抱你。他看到我这个姿势，他不懂怎样反应。他说：“你要做什么？”我说：“我要抱你，我要抱你，耶稣抱我，我抱你。来来来，我抱了，我抱了。”你老是站在那边，用哦，然后说米娅，你不会抱，来，你手放这边，我的手放这边，我抱你的后面，来米，这叫抱。从那天开始，我每个礼拜去的时候，他都会这样。阿门。唯有爱能够改变一切。当他偷了说他的膝盖的时候，同样的，我跟他说，米。他说他的膝盖越来越好，如果你今天在场，我们在视频的面前，或者你在场，你任何地方，虽然你跟我说你还没有信主不重要的，可是最重要主在当下，他要医治你。你把你的手按在你的所谓病患的地方，或者你不知道要按在哪里，按在你的心脏，好不好？来，心口上来，跟我一起说，主耶稣，因为凡呼叫他的你必得医治。哈利路亚，阿们。哎，主耶稣，我谢谢你，你来医治我，我谢谢你，阿们。哈利路亚，就这么简单的祷告，就这么简单的。我就跟了妈妈说，你很容易的，当你晚上睡不着，叫耶稣，叫耶稣。我就是慢慢的跟妈妈说，跟妈妈说，跟妈妈。那么我妈妈有一天，她半夜打给我，十一点多，我记得那天，他说：“阿奶啊，我这样叫耶稣对不对呀？”我说：“米娅，你要接受耶稣啊？”说：“我要，我要，因为我要平安。”我妈妈当天晚上接受了主耶稣基督，阿门，哈利路亚。耶稣是这么简单，不需要我们做什么，而是他一切都已经完成了，你懂吗？你说，马格牧师。钱虽然不是万能，可是人万万不能没有钱，对。可是神要你明白，在马可福音第八章第三十六节说，人若是赚得了世界却赔上自己的生命，有什么益处？很多时候我们只是想赚赚赚，可是你赔上你跟家庭的时间，你跟你孩子的时间，你可以赔上很多，你赔上了真正的生命。
你得了什么？可是神的话语在提摩太前书第六章第十七节说，你要吩咐那些在今世富足的人，不要自高，也不要依靠无定的钱财。神要你明白，神要供应你钱财，可是神不要我们贪财，贪财是万恶之根。可是神是什么？他不要我们依靠，就是每天想钱想钱，而是想到耶稣，因为唯有耶稣可以供应你一切的一切的需要。他说不要依靠那无定的钱财，今天来今天不见的，可是当你有耶稣，一切都会修复了。哈利路亚，无论是钱财包括你的健康，你都会修复的。所以神的话语是什么？只要两个字而已，只要什么？依靠那厚赐。神是怎样的神？主耶稣是怎么样的神？他是厚赐，不是薄薄的。就好像你去阿坤，你吃嘎鸭豆的时候，你不是说嘎鸭薄薄，像你叫了那个嘎鸭薄薄牛油薄薄，没有，他给你嘎鸭高高，他给你一切狗逼高高。是什么？他要给你表达这样的心说，他要给你什么丰盛的。但你期待只是这么小，他给你是更多的。他是厚赐百物给我们怎样享，一起说享受的神。他要你享受平安，他要你享受什么是真正的生命。因为他跟我们说，在这个世上我们人在希伯来书第九章第二十七节说，按着定命，人人都有一死。人人，我们认为说啊，一人 一了百了，人死了如灯灭，没有。他说人人都有一死，这是神的话语来的。而死后且有什么审判？审判是为什么？为罪而审判。我们人每个人都不完美，你说一个谎话也是一个罪来的。可是神就跟我们说，如果你离开这个世界，你没有接受这位救主，你过后就是审判。所以神的话是什么？按照定命。可是第二十八节他跟我说，像这样基督，哇，就是我们的主耶稣，他既一次的被献，就是两千年前被钉死在十字架上的那天，神死了。神为何死？为了我们世人的罪，过去现在将来的罪，而死了。所以他献了一次，还没一次被献，当当的全世界人的罪。所以他说将来要向那些等候他的人的第二次的显现，耶稣要再来，并与罪无关。为什么没有罪了呢？因为一旦你信了耶稣，你的罪耶稣就全部代替了，我们是站在基督的义中的。哈利路亚，与罪无关，乃是为了什么？拯救我们。你看到吗？这就是福音来的。因为神知道这个世界是越来越黑暗，每天你看到新闻的时候真的是没有盼望，唯有真正的好消息是在神的家中教会。所以传这个福音来让我们知道，我们所期待的就是你生在了这个世上的生下来的时候，你的目的就是认识这位上帝，真正爱你的，照我们是照他的形象而造的上帝来的。如果你今天来到我们的家家爱，你从来没有接受过耶稣，今天神在对你说话，神要医治你，神要祝福你，神要厚赐你百物而让你享受的上帝来的。所以当耶稣说我来了，就是要供应你吃喝穿还有住一切，不单是今世，还有在天堂是永恒的生命来的。如果今天你来到，你的孩子们带你来是真正的孝顺，因为他给你的就是永远吃不完的能够爱你的上帝。当你认识了他是真正的孝顺，还有当你认识了他，他才能给你真正的平安。当我妈妈得到这个平安的时候，她
不是这个世界，不是钱可以给他的平安，不是任何东西给他的平安，这个和解是在他的心中与神和好了。另外你今天在家家爱，你从来没有接受过主耶稣基督，你今天要接受主耶稣基督，神在对你说话，你的贵人带你来也是要传这个好消息给你。如果你今天要接受耶稣的，很简单的，你举起你的右手起来，让我跟你做这个祷告好不好？有谁吗？来举起你的右手起来，阿们，来跟我指一下。哦，感谢主，我看到你的手了。啊，还有谁吗？来举起你的右手起来。哇，上面我看到了，哇，上面我看到了，感谢主。哇，看到你们了，哇，感谢主，哇，感谢主，哇，感谢主，我看到你的手了，哇，感谢主，哈利路亚。还有谁吗？你要接受主耶稣的，举起你的右手，举到高高，阿们。你在对神说啊，感谢主，我看到你的手了，感谢主，哇，看到你的手了，哇，感谢主，我看到你的手了，感谢主耶稣基督，我看到你的手了，感谢主，哈利路亚，我看到你的手了，感谢主，哇，太棒了。哇，感谢哇，看到你的手了，哇，太棒，感谢主，哈利路亚，你手可以放下来。我想邀请你们大家，如果要接受主的，你的家人鼓励你一起站起来好不好？来一起站起来，让我跟你做这个祷告，因为这是个很重要的时刻来的，哈利路亚，来你们站起来好不好？来，感谢主，感谢主，哇，看到你们，来给他们一个鼓励，哇，感谢主，哇，感谢主，感谢主，哈利路亚，哇，感谢主，哇，哇，感谢主耶稣基督，哈利路亚，感谢主，感谢主，哇，太棒了，太棒了，哇，我来带你们做这个祷告，这个祷告你们诚心的跟我做这个祷告好不好？感谢主耶稣基督，来张开你的双手，闭上你的眼睛，谢谢你天父阿爸。弟兄姐妹们，来我们一起来做这个祷告，来鼓励他们，谢谢你天父阿爸，我今天接受了主耶稣基督成为我的救主，我谢谢你，我承认唯有耶稣的宝血，神的血能够洁净我一切的不义，一切的罪孽，让我今天可以成为上帝的儿女。我谢谢你天父阿爸，回来到你的身边了，天父阿爸，我来领受属天各样的福气临到我的生命中，不好的离开我，一切的祝福都临到我的生命中。主耶稣基督是我的救主，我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我祈祷，阿们，哈利路亚，恭喜你们，哈利路亚，太棒了，哈利路亚，阿们。现在哦，你们跟我合作一下可以吗？我们的新造教会啊，这些穿红衣都是好人，昂昂博海狼哦。啊，你跟他们一起出去可以吗？我们一份资源要交在你的手上，你的家人可以跟你一起出去，阿们，来帮助你，陪着你一起来，可以带他们一起出去。哇，来感谢主耶稣基督，哇，太棒了，感谢主，感谢主，哈利路亚，阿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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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真的很感恩，阿们。今天在座的，我让你们来举起双手，来让牧师来祝福你们大家。阿们，天父阿爸祝福你们大家，天父阿爸给你们每一位都有这个智慧启示的灵来认识他的独生儿子主耶稣基督。因为当我们认识主耶稣基督，恩惠跟平安会多多的加给你们，让你们进出都平安，让你们一生都蒙福。生命记的第28章的一切全家庭的祝福都会临到你的家庭，还有亚伯拉罕的福气也是在你们的家中，义人的家中是蒙福的。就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我们一同说阿们，哈利路亚，
就大大的祝福你们大家。主耶稣，我今后在你跟前。